注意看啊，大量中国渔船集结，海上的夜晚被照得像白天一样通明。这些渔船在干嘛呢？前几日菲律宾派渔船来冲咱们的黄岩岛，好巧不巧，15号中国军号发文一起去黄岩岛看海。随后呢，网上就开始流传出了守卫黄岩岛纪录片。一起来欣赏一下，明明是禁渔期啊，但是中国渔船自主集结，密密麻麻，浩浩荡荡开拔黄岩岛。出海捕鱼啊，是为了生计，难免不情不愿。但一听说隔壁渔民想打架，中国人骨子里的战斗基因就被唤醒了。甚至有渔民啊被拍到载了一船的板砖。据说呢，这次有35万艘渔船出动，一边是前方来电说已经没位置了，挤不下了，另一边是三沙市码头啊继续人挤人，目送一批又一批的渔船开拔黄岩岛。视频被上传到外网后呢，也引来了一众老外的艳羡。日本网友：中国人团结在一起太可怕了。印度：为什么你们一定要招惹中国？西班牙：太团结了，他们的爱国心让我们羡慕。美国：他们的团结让我们无计可施。意大利：太爱国了，这样的国家不可战胜。虽然上面这些消息呢，有些是有水分的，但一直以来啊，中国渔船确实是咱们的重要防卫力量。在中国海域，甚至有这么一个绝无仅有的奇观呐，你经常能看到小蚂蚁大小的中国渔船撵着几千吨的国外船舰到处跑。这些国外船舰啊，就算遇到万吨级的海警船，甚至是几万吨的航母，都不带怕的。但只要遇到小渔船，那一定是扭头就跑，因为一旦被中国渔船逮住，那是神仙难救啊。举几个例子感受一下中国渔民的彪悍啊。1978年，海南渔民呢偶尔捞到了一个怪家伙，上交后被证实是当时最先进的美国鱼雷，渔民呢因此获得了500块的重奖。那会儿啊，白领1个月的工资才50啊，这不但有奖励，还能为国做贡献。从此渔民见了外国船，就跟见了财神爷爷一样追着跑。外国船舰在前面抛什么，中国渔船呢后脚就是一通捞，但等着人家丢完再捞，效率太低了。于是浑身是胆的中国渔民啊，还学会了主动出击。2009年啊，美国无暇号测量船偷摸跑到我国南海，布置了长达1800米的阵列声呐。被渔民发现后呢，2艘渔船全程尾随数日，前面美舰才刚把声呐放下水，后面渔船啊就嗖的一声窜到人家15米范围内，直接当着美海军的面撒网捞声呐。美国人发现不妙，赶紧收回，结果中国渔民死死拉住不放，双方人员啊隔着船开启了拔河比赛，僵持不下签，渔民果断用渔网切割机割下一截，满载而归。因为这事啊，美测量船还被批上了声呐无铜，捞之无用的字样，成为网上的一大笑柄。2016年呢，中国渔民又干了一件大事，甚至都惊动了特朗普啊。当时美国鲍迪奇测量船又偷摸跑来南海收集情报了，正当他要收回无人潜航器的时候，一艘中国船只突然窜了过来，放下一只小船，只见小船啊直奔潜航器，一把捞起，扬长而去，美军直接闷毙在原地。事后老特很愤怒地发了2条推特，大概意思是中国渔船啊明目张胆地偷走美国的潜航器，嚣张气焰，简直前所未见。也对啊，我国小渔船为什么敢撵着军舰跑啊？当然不是因为小船灵活进退自如这么简单。最早的时候呢，国外船舰啊也是动用过一些反制手段的，比如09年中国渔船捞声呐的时候，美军舰呢就掏出过水枪来驱逐。但咱们家渔民光着膀子站在船头根本不虚，你敢打一个试试？你敢装一下试试？我不装你都算你走运了。20年，日本岛风号驱逐舰就被我国渔船莽了一个大洞，当时附近啊就有一艘万吨级的中国护卫舰盯着，等渔船撞完后，护卫舰才上舷，却是让日方确认我方渔民是否安全。正因为有了强大海军撑腰啊，中国渔民呢在自家海域这边那是要多硬气有多硬气，只要进来我家，那别说你抛的东西了，你这船都算是我的，要不是吨位不够，你航母开进来我都给你拖走。你看1992年澳大利亚潜艇潜入，正好遭遇休渔期结束，万船出海啊，潜艇螺旋桨被渔网缠住了，结果差点被深潜。2015年，美国胜利号测量船企图在南海探测情报，没想到遭遇赶来的渔船围堵，差点被深陷。你看，渔船冲军舰，那可是咱们中国渔民的老传统啊！站这里，咱们谁也不怕，你敢来我们家海域，就是航母，我都敢给你撞个窟窿。结果菲律宾倒好，区100来艘渔船，也好意思叫嚣要过来冲岛，你这不是关公面前耍大刀吗？一边是中国渔民开拔黄岩岛啊，另一边黄岩岛海警也已经喊话了，如合法权益受到侵害，请第一时间拨打报警电话。要跟咱们玩人海战术，这不闹吗？